Okay.青春一去不复返，操场上总会留低我哋嘅汗水。我哋跌低过，欢笑过，觉悟过。从排球场到篮球场，到处都可以见证住我哋长大嘅痕迹。呢度唔单单只系一间学校，亦都系大家青春嘅舞台。角落里，新嘅小树苗正喺度茁壮成长，希望佢哋可以喺呢度揾到可以绽放自己嘅地方。漫步在培正的校园里面，听着路过学生的脚步声，感受这个不一样的培正。呢度唔单单系一间课室，更加系汇聚咗大家嘅回忆。黑板上面嘅字，仿佛提醒大家，千祈唔好俾时间欺骗咗。时间一点一滴咁流逝，回望过去，总会有一个地方可以同你分享每一日嘅经历，仲有一个地方愿意陪你冒险到天际，仲有一个地方尽管要分离，但是从来都没有后悔过最初认识你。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母校培正。这个故事就是我们回首我们十几年来的学习历程。那不知道你的故事又是怎样的呢？